呢，领悟翻唱，哎，来自本人个人的一个好兄弟张杰啊，张杰把这首领悟翻唱了，不知道婚后的张杰娃儿跟谢娜在一起是不是有更多的领悟呢？我们来听听来自于张杰的领悟。你我没有白白受苦，我真真心真意付出。最近领悟很火，不管真领悟还是假领悟，但大家都在这样一首老调调当中找到了共鸣。无论是辛晓琪版还是李宗盛版，都唱得如此的深邃透彻。辛晓琪曾经在某访谈节目当中说到，李宗盛的领悟改变了他的一生。而多年之后，已经白发双鬓的李宗盛拿上话筒，在台上唱出他当年写的这首歌时，多了一种释然与从容。他的一唱也唱哭了台下的辛晓琪。而这首80后张杰版的领悟，以30来人之成熟之姿，酣畅淋漓地唱进了陷入爱情漩涡当中人们的癫狂与失控，虽然略显稚嫩，但饱含深情。多么痛的领悟，你曾是我的全部，只是我回首来世路的每一步都走得好孤独。啊，多么痛的领悟，你曾是我的全部，情的家。